怎么了，小阿哥？没有，我刚刚以为爸妈没有按到入。怎么可能？他找镜头了，他找镜头了。还靠我？真的啦！好，今天其实我们投票过后啊，发现其实最近我们牛肉吃太多了，所以大家觉得要吃点猪肉，所以我们就是用脆皮猪来做三明治。今天用猪五花哈，你看不出来？要不然你低头看一下。猪五花，腌料部分呢，我们就准备大蒜、韩式的辣豆瓣，我现在加酱油哈，其实它只是为了要让它上色好看，酱香味挑高一点点就好。来，我现在加一点苹果西达哈，为什么？它软化。不是，因为我希望它来找我。我要打码。没有了，对了，就是让它软化，然后加一点那个果香味啦。就是我们加一点洋葱哈，那我们这时候再加一点点的凤梨。罐头的效果一样吗？其实差蛮多的。另外一部罐头笑声吗？你竟然接不到这个梗，我接不到了哦。什么意思？你也会接不到你哦。搅拌一下，尝一下味道哦。哦，嗯，很好，应该就明天就是这个味道。我们这时候加一点八角下去哈，然后呢，准备一点点月桂叶。那肉的处理的部分呢，其实我们就选一个漂亮一点的五花肉哈。你的第一，它的渐层要很明显。我的话，我会选，比如说这边油脂比较多，这边油脂比较少哦。可是这边有软骨，不一定每个人都喜欢吃油的哦。比如说女生可能就没办法吃这么油。那最好上面是有印花的，印花就表示它是合格的。要在它上面戳几个洞，皮下的油脂可以渗出来。这好像很生气的上班族哦。哎，这蛮疗愈的，说实话。好的，同时呢，我们要在外面呢涂一点点那个芥末。我们这时候准备一点盐巴，然后这时候加一点黑胡椒，然后蒜粉、孜然粉哦。皮的那一面尽量不要碰到任何的粉类，你碰到那地方很容易就焦了。我们表皮尽量要让它非常非常的干净，然后我们让它下端碰到就好哦。皮尽量不要让它碰到酱汁哦。好，那我们上面再撒一点点油，让它脆化一点哈。泥上面一定要有点油，一点点对，才不会痛。那我们这时候就是用点盐巴跟胡椒就好，低温大概控制在100度到90度中间，烤大概3-4个小时。等到它差不多之后，我们要开上火，把上面的焦脆感再提升。那大概四个小时，我们能干嘛？好，拿出来喽。哦，哇，漂亮，看到没有？非常的脆，我们来听一下声音哈。我们先叫 Peter 安静一下。先给他敲桌子，震撼的画面，小奥一定没拍好。他也超不屑。我也觉得，他到底在干嘛、啊？他今天是吃很饱吗？是。上面我们放一点蔬菜，所以我们用一点那个油醋酱，加一点芥末籽哈，巴沙米克醋，柠檬汁。那我们要一点甜哦，所以我们加一点点的蜂蜜。那我们这时候要来打他，为什么要打他？因为他不听话。我们边加边打哦。我觉得 Grace 很怕尴尬。嗯，有一点。接下来我们来煎那个吐司。吐司我们煎过很多次了。我刚刚想了一下，它这个味道会变成说是面包嘛香，然后肉有弹性 ，QQ 有咬感，可外面是脆的。Q 度跟脆度中间，我们寻找一个可以入口即化的食材。所以我刚刚想到有一个东西可以入口即化。来，第二拿进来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荤瓜粉干哦，粉干。哦，粉干哦。不要再怀疑，它就是粉干。其实有些人在我们频道接触到很多的食材名称，但是我只能说，因为翻译的关系，所以请勿跟老板反映说这东西不一样。哦，我只能说就是区域的问题。以后宝贝，没失去工作能力。握手。This cut is fresh. 妈呀，太好喝吧！你是噎到是不是？你会觉得这东西啊，味道会很复杂，好像鸭。好看，可以了，够了。